喧闹，虚伪，孤独，脆弱，充斥着这个城市。每天都是重复着昨天的平庸。纵使你有让我倒下100次的实力，我也会继续101次站起来的勇气。伟大与渺小，英雄与懦夫，皆在拳头之间。昆仑决城市英雄，你身边的搏击比赛。2016合伙人计划，20个席位等你加入。抛弃平庸，做城市英雄。